你给我绣的护膝，我都已经收起来了。小公爷，你说什么护膝啊？我不明白。六妹妹，别怕，我真的都已经收起来了，我绝不会让第二个人看到的。小公爷说话要谨慎，我没有送你什么护膝。你有？我没有。你有。 我太长时间没看到你了，我想你想的。你别说了。